浩然苍冥，万物流行，朝明殿撤。师兄，师兄！ 杨师兄，没事吧？不愧是我杨千焕的对手。 老师，你为何又拦我？他许七安、区区一银罗，在我手里都过不了10招，只有我杨千焕才能劈开法相。你呀，不配！太不公平了！监正老师，我奉劝你，不要老眼昏花，变成阻碍我名扬天下的小人呐！ 监正老头误我杨千焕终将重临世间，谁也不可以镇压我！这竟比春季还热闹呢！若不是老爷如今平反昭雪，重得圣宠，咱们今日也没有办法近距离的观看斗法，还能见到如此多的达官显贵和皇室宗亲。是啊，是啊。大人好，大人好。请问这个光客区他在哪？他怎么也来了？妹妹，妹妹。 如妹妹也来了呀！哎，秀禾姐，举国之盛事嘛，京城人人都想来凑个热闹，这不我们家也过来瞧一瞧。妹妹有所不知，普通百姓都是站着的，这达官贵人呢，位置啊都是早就定好了的，不仅有雅座，视线也好。妹妹若想看仔细，我倒可以带上你们。我家老爷如今还算说得上话。 定几个雅座应该不难啊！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不麻烦，不麻烦。咱们毕竟姐妹一场。再说，你们这小门小户的，恐怕也是没有见过如此大的场面。姐姐能帮便帮。是是是。哎，娘子啊，哎，咱们的位置找到了，哦，就在这边。来来来来，哎，大人好。那秀禾姐，我先走一步。相公，你可知道这前面坐的可是何人呢？那可是宗室的休息台呀，里面坐的不是宗族，那便是一品大员呐。啊，秀禾姐，这地儿大，这地儿大。
哎，相公，这地儿那么大，要不我们邀请秀禾姐一起上来坐吧？机会难得，让秀禾姐也开开眼界，顺道给我们介绍介绍达官贵人。不屁了。有空哦。谢谢啊。哎呀，做梦也没有想到，我们可以和京城的达官显贵坐在一起，是吧，相公？你爹人呢？哎呀，若不是魏公提携，我侄儿宁燕也不会有今日的成就。我这一直心存感激，想着当面向您致谢。客气了。那咱们就说定了，改日我与宁燕一同登门拜访。那魏公，我就不打扰了，小人先行告退。慢，何事啊？魏公的紫砂壶。哎呀呀呀呀！你看这事儿闹的，你看这事儿闹的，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哎，不打扰了，不打扰了。此人看着眼熟啊，莫非在哪儿见过？我躲在下面了。来，坐着伯伯腿上。哪儿来的娃娃？爸爸。我能吃你的东西吗？可以啊。这位好像是许谦的妹妹吧，倒是胆大啊。等一下。哎，你怎么上去的呀？快下来，快下来！无妨，魏公陪孩子玩会儿。这个东西放在嘴里的时间越长，尝到的甜味儿才越持久。哦，好，知道吗？甜完了，已经被别人吃光了。我只要一直吃，甜就会一直咬。哦，你能吃光它吗？吃吧，吃光了，伯伯还有。哎呀，可惜了。怎么了，义父？这孩子骨壮气足，先天的根基深厚，只可惜筋骨的韧性太差，不适合练武。难怪他这么能吃，这个女娃娃是个饭桶吧？这许谦这么精明，怎么会有这样的妹妹？就现在把你给吃了。你看着许廷燕了吗？不曾，他不会是不敢出来了吧？这许七安毕竟是个武夫，如何与天玉门斗法？再说，以他的微末修为，真能应对？除非啊，天玉门和他比诗词。他不行，你们很开心吗？你们行你们上啊！哎，你看，他们只是说说，别动怒。若是三宗斗法，自然是谁强谁胜，其他体系亦然。但天玉门不同，讲究的是悟心，讲究的是明心。许七安的修为比他强的比比皆是，但修为高又能怎么样呢？再高，能有天玉尊者高？哎呀，爹，不用担心，魏公是大人物，定不会与林英一个稚童一般计较。何况魏公向来照拂我们家，没事的。说的有道理。
而且今天来的都是一些赫赫有名的大人物，我怎么着也是咱们许家的家主啊，不能失了身份。行了，你们回吧。那不是我爹和王首府吗？是谁安排他们两个坐一起了？这应该是缘分吧？还能是谁？除了我，还有谁会在意他们两个人的关系？这不是这不是与理不合吗？我之前听许大哥说，想要介绍我爹和你爹认识，这或许是他有意安排的吧。我真是谢谢他。爹，儿子求你了，千万不要和王首府说话，别说话。你好，在下御刀卫百户许平志。这位大人一定是朝中要员吧？你一定很纳闷儿，像我这种名不见经传的小官，为何能与你同席而坐？实不相瞒，一会儿砍法相的是我家大郎。哦。啊？许仙。对。大更人银罗许七安，曾经破过税银案啊，也曾破解这个制作假税银的方式方法，更是查出了失踪多年平阳郡主被害的真相，还有那个桑博案。许新年是你的儿子？对，正是犬子。想不到犬子如此声名远播呀！只是略有耳闻啊。您是如何耳闻？从何处耳闻呢？我只是听说他书读得不错，志向颇高。我许家一门双杰，大郎年纪轻轻就得魏公赏识，前途无量。二郎呢也有首辅之资啊，这我100年之后也对我许家列祖列宗有所交代了。哎，这位大人，跟您打听一件事儿，您可知道这个内阁首辅王真文王大人坐在何处啊？能否为在下只看一眼？你问他干什么呀？实不相瞒，这王首辅王大人乃是我未来的亲家。您怎么了？哎呀，您慢点喝，别呛着。你看他们两个相处的多和谐呀！是吗？来了，好些了。吃点瓜子顺顺。这王首府之女啊，与我家犬子乃是情投意合，天造的一对儿，地设的一双。但是这孩子大了，我也不便参与意见。稍等一会儿啊！过来了来，给我带上。不是，大人，带上此物便有气势了吧？有。见证，时间到了。
司法县名为须弥界，所谓须弥藏芥子，芥子纳须弥，厉害的简单。什么须弥界？乾坤之间成一世界，世界之外须臾千里。没错，这破阵之人会进入自己独立的一个小世界，破阵方得出界。不破阵，心境破碎，永遁虚妄。这阵法极难对付。姑娘青苔，雕虫小技。浩然苍冥，万物流行，平步登天。气氛都烘托到这儿了，不砍掉法相，要怎么收场呢？许仙，喏，桂花糕给你，爬梯子的时候吃吧。我不饿。哎呀，你就拿着吧，可好吃了。还有水也喝。祝你马到成功。虽然我也不清楚我们家监正为什么选了你，但既然他选了你，肯定有他的理由。别紧张。我不紧张，我紧张什么呀？不紧张。那你等什么？我热身，活动一下身子。大凤必胜！大凤必胜！大凤必胜！徐公子，你是准备去了吗？徐公子一定要开全二龟啊！届时定要在观仙楼大宴3天，庆祝许公子旗开得胜。兄弟，你先别说话，歇会儿。许仙，找你半天了。喏，这是什么？里面都是以前你写给我的诗，你登梯的时候可以大声吟诵。这也太重了吧？这可是人前显圣的好时机，你可是我临安的客卿，最时尚不能输。那我去了。等等，你就打算这么去了？怎么了？换身衣服呗。哦。
同一日同风起，扶摇直上9万里。天不生我许灵言，九州万国如长夜。无耻！抄袭我的诗，还这么万众瞩目，万人敬仰。无妨。 许郎才华横溢，当不拘小节。好诗，听见了没有？诗字高调，唯有有的放矢，方能重振旗鼓。英雄所见略同，是不是？我方才没有吹牛吧？我侄子厉害吧？厉害，厉害。也是我嫡亲的侄子哦，跟人赢我，尚未婚配。是。这博眼球的功法，真是亘古未有。即便我当年拿了状元郎，也都不及他半分光彩。此等主意，像你这般庸才自然是想不出来。大奉武夫许七安前来凿阵。 番斗法，名曰虚妄，世间方一日，阵中已1000年。朕听说过此阵，玄真啊，虚妄这个阵法究竟威力如何呀？它不是威力的问题，它是种 特别磨人的阵法，没有气机波动，没有危险，阵法应该不会攻击我。顿悟者，明心见性；痴迷者，不得往生。入阵之人的心境，会被他平日所见苦难 消磨殆尽。不止于此，这法阵还能幻化为希望的未来，使人反复沉沦，无望将来。而越是历尽沧桑之人，业障越深，则越难破阵。 这是哪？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以后你就叫杨凌了。妈，给我玩，给我。我买新车了，大家快过来看看。 过来！你昨晚1宿没回来，去哪儿了？就是工作应酬，陪老板喝点酒。你干嘛大惊小怪？喝酒？那这个是什么啊？还有这个，你手机里这是谁？对不起，我真的……滚！你给我滚！1、2、1。
没关系的，早点进入社会也不是坏事。好，搞定。要了喵，哇了喵，恭喜！不好意思，包落这儿了。你好，我叫杨林。我们见过。啊。你好，我叫珂珂。哎，你好。咖啡来了。哎，人呢？傻子。来了。望向远山中春台，心中点慌乱，我亲手来奉上这颗透明状，拉许的真意被偏袒被试探，各项克服见着心思在沾满，我饮尽知天荒，竟遇上一碗梦不散，我藏得太深，看不穿边或暗，如云中的月探不到它的光。弦没停止，风吹走烦忧。弦没停止，风吹走烦忧。姐，喜欢的那个户型。哎，是，就你们上回看那个户型啊，现在只有2套了，非常抢手。你看啊，这套户型采光特别好。哎，好，省会，太感谢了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发现这儿绝对是你的梦中情房。你过来，我给你指给你看。哎，你是喜欢别墅还是喜欢大平层？我以后挣钱了，我一定给你买这里的房子。你看啊，我再看就看中了那套。哎，你等我一下，哥，能借一下你那激光笔吗？你看啊，就这个特别好，你看那旁边就是湖，以后咱们就住的是一个湖景房。等以后有钱了再来谈吧。我身上有法国的设计学院。所以呢？
好，两位啊，笑一下，好，好，好，非常好。3、2、1。给儿子付了首付，收了彩礼钱，给爸付了医药费。你看还剩多少呢？全在这上面。我再想想办法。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以后你就叫杨凌了，喜不喜欢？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以后你就叫杨凌了。 我叫杨凌，我们见过。哎，就你们上回看那个户型啊，现在只有2套了，非常抢手。这个特别好，你看旁边就是湖，以后咱们就住的是一个湖景房。等以后有钱了再来谈吧。不是，哎，给儿子付了首付，给爸付了医药费。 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以后你就叫杨凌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是啊，怎么半天不动啊？怎么了？不知道啊，要输了吧？是不是不洗花掌？伯伯，我大锅怎么不动了？没事儿，等着。这都已经大半个时辰了，此战若是输了，原本与天域平起平坐的关系就会发生倾斜。你最好还留有后手，否则，陛下，您什么都没感觉到吗？嗯，你看，拔刀啊！怎么了？拔刀啊！唯有看破幻境，方能破阵。无法破阵，心境破碎，那就是废人。那这边如何是好啊？这许叔深陷阵法，竟然毫无还手之力了。这次多发恐怕凶。会当凌绝顶，一览众山小。以后你就叫杨凌了。 阁下的人生，真令我大开眼界。到头来，一无所成，万象皆空。你这一生，困于生，困于情，困于心，日复一日。 敢问阁下，你这人生究竟有何意义？
人生的意义。平凡的出身，匮乏的童年，失败的爱情，无望的理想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最后如同蝼蚁一般死去。对呀，如果按照你的说法，我的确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失败者。只是，失败的人生就没有意义吗？人生的意义有很多，经历本身就是一种意义。我来过，我做过，我有过，无论是成功还是失败，经历本身不就是一种意义吗？人生的意义有很多，经历本身就是一种意义。我来过，我做过，我有过，无论是成功还是失败，经历本身不就是一种意义吗？还有，你哪位啊？我的人生轮得到你管吗？你凭什么在这儿指手画脚？人生本就不同，一个人一个活法。如果按照你的路子，千篇一律，那活着才没有意思。人生由自己定义。还有，你不要以为你绷着一张脸，问我一些故作高深的问题，你就很牛。你如果真的很牛，你回答我，你的人生又有什么意义？说不上来了吧？还是听我说吧。我最烦的就是你这……你等会儿，我喘不上来气了，快不行了。护士，护士，别走啊！下辈子我再跟你聊。主任，心肺复苏。好的，好。袁先生，别走啊！别动了，姚先生，下辈子接着聊。哎呀，小苦啊！刚才说到哪儿来着？人生的意义。对，我这回想清楚了，我人生的意义就是过来骂你的。你说你是不是在天域吃饱了没事干，跑来大凤找什么人生的意义？你要找你回天域找啊！你问我人生的意义，我想问你呢，工作的意义是什么？啊，吃饭的意义又是什么？你爱情的意义又是什么？啊，你好好想想，我又快不行了。护士，护士。别走，下辈子继续。大哥，想清楚没有？爱情的意义是什么？来回答我。不是吧？你不会没谈过恋爱吧？哎呀，小苦子呀，你的命是真的苦啊！哎，我听闻你有个师弟叫杜鄂，那他谈过恋爱吗？也没爱过呀。哎呀，你们两兄弟是真挺惨的。我看你这胡子挺别致，没有女孩喜欢你啊？你说你连个恋爱都没谈过，你好意思跟我谈人生？你也配呀！哎呦，啊，我又不行了，咱下辈子接着说啊！
小可，怎么样？想我没有？大师，你吃过火锅吗？你觉得吃麻辣烫有没有意义？川菜有没有意义？粤菜有没有意义？广东菜有没有意义？北京菜有没有意义？别走，下面的接着聊。小可，你大爷我又来了！你拍过短视频吗？轻盈的脚步。你看没看过《西游记》？觉得是孙悟空厉害还是监正厉害？哦，怎么着？打乔雀牙？大师，你和兄弟们一起打过篮球吗？我说我跟你说贼肉。哎，对了，哎，不是，人唐僧是这样的。对，哎，这样。你爱吃五仁味，哦，挺合适。800标兵奔北坡，炮兵并排北边跑，炮兵怕打标兵放，标兵怕碰炮兵炮，有意义吗？没什么意义，就是开心。哎，大师，你打过排位吗？大师，你点没点过外卖？大师，你吃过火锅吗？大师，你小时候玩过泥巴吗？大师，你怎么不说话？大师，大师，你怎么哑巴了？回我一句啊！你告诉我人生的意义啊，吃火锅的意义啊，考驾照的意义啊，你怎么不说话呢？大师，住口！或者。动了，我刀啊！怎么样？在我的规则里面，你也不好受吧？怎么回事？亚神和刀怎么会动了？有人牵动了众生之力，他复苏了。拔刀啊！快拔刀！京城。所以，少用自己的规则去定义别人，就烦你们这种 PUA。不同的人生有不同人生的美好，也都要面对不同的悲苦遗憾。既来之则安之，笑着面对，哭着面对，那都要面对。人生不就是一边遗憾，一边大步向前吗？
侄儿厉害啊！我何时才能如我侄儿一般风光啊！我侄儿厉害啊！魏延麾下又多了一员虎将啊！这小子一贯俗气的很，竟然做到。我大哥的实力，我是早有所料的。只是比喜郎还差了一点。思墨，喜郎，他许西爱竟真的只凭一刀赢了天域，会不会是监正在暗中帮他？此番斗法不在修为，匹夫一勇，亦能出奇制胜，不是吗？监正，你还是有把握的啊！你醒了。赵院长，我怎么在这儿？你手中的这把刻刀，是我云麓书院的至宝，一直握在你手中，谁也取不走。我只能将你带回书院。多谢院长照拂。这是亚圣之握。你说的没错，自亚圣仙逝后，这把刻刀已沉寂了1000多年。是许大人醒了吗？陛下派咱家前来探望。见过赵院长。哎呀，许大人，你终于醒了。陛下有话要问。赵守，回陛下，赵院长说了，云麓书院400年前就能抵御天域，如今一样可以。是他催动了亚圣刻刀，说是众儒携手联合催动了刻刀，至于玲珑，则是刻刀推动亚圣气运重现人间，故而。监正说什么了？回陛下，监正认同了这一套说法。
许仙安呢？他就没有说什么吗？许大人说了，此次力披法相，卑职不居高宫，不知可否向陛下求取一份赏赐。原来是院长相助。天悦来扰，我云龙书院岂能坐视不理？请起未消，老夫即刻便去养圣殿悟道。许大人，且自便。院长，学生还有一事不明。这大凤人才济济，若是云鹿书院与司天监联手抗敌，不更好？为何偏偏选择我了呀？虽积极有众，但同是与云鹿书院、司天监交好的后生，除了许大人，还有第二人选吗？多谢院长赏识。哎呦，睡了多久？原来前辈选择的是他。亚圣不也选择了他吗？他能唤醒客道，调动众生之力，是凝聚了人间大气运者，的确是不二人选。我选他的原因，并非只是他身负大气运，此番破阵的真正原因，是乃许其安的心性。他有常人所不及的坚定，也有凡人一般的平常心。然此番任重道远，他纵有擎天之能，却资历尚浅，对即将面对的一切毫无所知。他真能堪此大任吗？若有差池，于云鹿书院，于天下苍生，都将是一场浩劫呀！八方风雨，乱世英雄，此乃定数。此次祭出，想必那一天也就不远了。我们这帮老东西唯一能做的，便是护他一程。只是他身怀滔天气运，那可是属于大凤凰时的气运啊！眼下他尚在京城，在陛下的眼皮底下，真的不会被察觉吗？诚如院长所言，有我们这帮老东西替他保驾护航，袁景再想动他，也得斟酌衡量。老实说，是陛下多虑了。许其安若是当真身负皇室气运，他便会第一时间知晓，并转告陛下。若是有人帮他遮蔽了气运的，遮蔽气运，据我所知，能做到此事的存在，在大凤不超3人，而他们均不敢忤逆陛下。如今人心所向，天命所归，陛下如此，是不是有点杞人忧天了？那许是朕想多了。也罢，不说此事了。国师闭关修炼，还要分神帮朕看着大凤，朕心甚慰。陛下的慰问，我会转告老师。到底是朕多虑了，还是连国师也在骗朕？
陛下，您劳累一天了，龙体要紧，要不歇息片刻？你方才说许七安要了什么赏赐？回陛下，子爵爵位。哎呀，虽说这个许七安抗敌有功，那也是因为在陛下的赏识下，才有了这个机会。赏他一些金银珠宝，对于他来说已经是很大的福气了。至于爵位，哪能说给就给呀？实属有些逾越了。给他。是。令着三司进宫议事，与他们讲血图3000里主办官一职，朕有人选。是。纵使是朕多虑，也不能容你许七安。魏公，赵院长说，之所以选择我，是因为同时与云麓书院和司天监交好的后生只有我一人，并无第二人选。哦，那你认为如何呢？属下认为，此次斗法，监正胜算在握，无论是谁在阵前啊，都会因此得益。我是魏公的人啊，监正推举我，恐怕是想送您一个顺水人情。哦，看茶。哎，怎么样了？公主，贵妃娘娘说了，您闯云麓书院的事儿，宫里传得沸沸扬扬。为了不让您再引起争论，坚决禁足。出去走走都不行吗？可谁都知道您不是出去走走，您是想去见许大人。那是，这又如何？我的客卿为国争光，可他现在生死未卜，我心急如焚，不行吗？他们的重点看守对象是我，我是没法子出去了，但你不一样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是公主，我是刚子，咱俩把服装换一下，再乔装一下，然后等他们换班的空档，我从后门偷偷溜出去。哎，不行，公主，这样风险太大了。我就远远的看一眼，就一眼啊，就一眼。我看他没有事儿的话，我就回来了，不会被人发现的。可是这万一要是被发现了，捅到贵妃娘娘那儿，奴婢可是要吃苦头的。这也不行，那也不行，那怎么办呢？本宫对你好吗？好不？哎，好，好就对了呀。你就替本宫几日，不，半日，几个时辰也行。本宫快去快回。好。公主，外面能传来消息说许大人他已经醒了。真的？天玉宝刀，朱茂公所作，少说也值800两。哦，新任礼部尚书所赠。哎呀，这个翡翠玉钗，看这个成色不多，应该200两左右吧。但是这一盒有12只，少说也是2000两。看看啊，兵部侍郎夫人贺送。这幅画，嚯，这幅画厉害了呀！
这应该是已逝的大凤4大名家之首顾云芝的真迹，恐怕是无价之宝了。哎，亲家，这是思慕送我的，跟这些东西可不一样。好，好的很呐，好。这看来这几日不见，我们老许家是大不一样了啊。那这些又是谁送的呢？哦，是工部尚书前几日命人来打造的。看来自打我披完法相以后，咱大家或多或少都有受益哈。哎，是啊，多亏了灵燕你呀，把我们许家光宗耀祖，你就是咱们许家的大功臣呀！爹爹，哪止许家，大哥是整个大凤的英雄。哎，对。灵燕也让我长脸了，我都有座了。大哥好样的！所以你们就理所当然守着眼前的利益，把我这个所谓的大功臣抛诸脑后。我醒来的时候，身边一个人没有。林月，锅里是不是还炖着鸡呢？哦，对，大哥回来，我特意炖了鸡。等等，婶婶和妹妹啊是女眷，不方便探望，我可以原谅你们。至于你们两个，叔啊，我是你亲侄子呀！还有你慈秀，你还是云麓书院的学子，我天天昏迷在云麓书院，你们俩也置我于不顾，咱还是家人嘛。你，那你可真冤枉我们了呀！啊，当日我们担心你，随院长一同回到书院，本想照顾你，结果却被别人捷足先登了。那日我们到了书院，发现临安公主竟一路跟来了。赵院长，您把她带到这儿来，就肯定有法子救她的，对不对？公主请放心，许大人只是力尽所能，疲惫过度，休息几日便无碍了。你们随我来。公主请。公主十分焦急，直到得知你性命无忧才放心下来，随我们一同入内探望。过来。我来。哎呀，是这是得热啊！我来。啊，你来。就这样，我们本想照顾你，可临安公主在，我们完全插不上手。直到后来，她干脆将我们遣走了，说有她一个人就够了。原来是临安啊。那为什么我没有看见他？他悉心照顾你2天2夜，但这毕竟与理不合呀。是啊。下去。丽妃，好疼！哎呀，身为公主又云英未嫁，你在这里照顾一个青年男子，你还躺在他身边，孤男寡女的，传出去将来怎么嫁人？
鲁妃，许谦是我客卿，有报国有功，我是公主，于公于私，都应该在旁边等他苏醒，确保他无碍才对啊。莫非，李安，这边我会派人守着，你别担心。但是你在这确实不合适。莫非，我会带他回去。他怎么样？邵院长说无碍。原来如此。听说林安被带回去之后给关了禁闭，也不知道近况如何。宁烨，这一切可都是为了你呀！真的呀？千真万确。我们的人说许大人精神抖擞，回打个人复命之后便回了许家。不仅如此，还有更好的事儿呢。还有更好的事儿？方才奴才在回来的路上，正好碰见杨公公，急急忙忙赶去翰林院，打听了才知道，说是去吩咐给许大人拟旨封赏，而且是重赏。赏什么？你快说呀！公主，您猜呢？现在开始给我卖关子。听说是许大人自己去请赏的，要了子爵爵位。子爵爵位？对啊，而且陛下已经恩准了。孺子可教，孺子可教。大哥可没有胡言乱语啊！这个爵位其实是为了辞就你而要的。我，这一开始啊，我也参不透这其中的道理，还是临安公主提醒了我。咱们许家想要立足啊，光靠我和临安、怀庆这些交情是不够稳固的。这个爵位的意义不在于权力，你知道在于什么吗？在于荣耀以及社会地位。不对，你个小傻瓜，在于你和思慕小姐不再有身份的云泥之别。大哥，大哥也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你们呀，也不能给我争争气。收礼的时候倒是高高兴兴的。给我刀。收礼收得高兴，也不考虑我打更人的身份。这么多价值不菲的礼物，我怎么给魏公交代啊？也不担心我被弹劾。我现在还得跑趟浩气楼登记在册。爵位也好，弹劾也罢，都无所谓了。爹在观星楼已经把我们许家人的脸面都丢尽了。哎，你把话说清楚，我怎么就把咱们许家脸给丢尽了呀？那天我除了跟魏公打了一个招呼，全程都在看你披法像，我得罪谁了我？你知道坐你旁边的人是谁吗？谁呀？一个老头啊。老头啊，那是思慕他爹，当朝首辅王真文。实不相瞒，这王首辅王大人乃是我未来的亲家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哎呀，你慢点喝，别呛着。他们在说什么？听得清楚吗？哦，好像在说大哥在书院有个姑娘特别照顾他。姑娘？哦，就是砍法像前送补药来那个姑娘。可惜了啊，当时没遇上。哎，这姑娘家应该也是有头有脸的吧？要不然这出手也不能如此阔绰。娘亲眼光毒辣，
确实有头有脸。他家做什么的？也是当官的？嗯，当官的。那这官儿应该也不小，挺大的。挺大是多大？这么跟您说吧，爹爹是御刀尉，官职是7品，娘知道吧？哎，这还要你说呀？他爹也就比爹爹大7品吧。大7品。大7品？大7品。公主。那爹爹也不知道他是谁呀。那再说了，不知者无罪嘛。哎，那老头看上去也不像是那种小肚鸡肠之人。要不然这样，我替你去跟他解释解释去。爹爹，你可别去，你只要不跟着添乱，就是帮忙了。哎，那怎么能叫添乱呢？说不定我们2人相聊甚欢，因祸得福呢。你这叫什么？叫为老不尊。什么叫为老不尊呢？有这么跟爹爹说话的吗？啊！过来，我不过，我得好好跟你说说。你过来，快！不是，过，怎么咱们来这边就能说明白了？天地一道，斩！你给我的感觉很熟悉，可以告诉我我是谁吗？本该如此。哥哥，恒大师，这是什么？你所经历的一切，我经历的，我好像被分成了很多个部分。那位女子，她是谁啊？她是国主，对吗？给我的感觉很熟悉，可以告诉我是谁吗？现在还不行，你元神残缺，要待到滋养完全之后，方可记起所有的事情。滋养，这是啊！说明白了吧？说明白了。你们为何知道神书在我体内？你是说神书寄生在一个叫许其安的人身上？可即便如此，你又为何来告知我等？许其安身上有一样东西属于我。交易。没错，神书归你们，许其安归我。大师，那黑袍人究竟是何身份？那黑袍人修为高深，唯一可以确定的是，
他是巫神教的领会师，他将神书之事告诉我等，是想逼我等同监正开战，伺机将你带出大风。那神书就拜托你了。拜托我？他回复得很好，不是将重现人间，完成他该完成的一切，这都是因为你的气运对他的滋养。所以那黑袍人是想要我体内的气运。所以奉劝施主一句：神书出世之前，万万不可出大风。